迎回来，您现在收看的是持续为您直播的2016至2017 NSL 炉石传说大师赛半决赛的比赛现场，我是主持人小袁。那么在我们的现场呢，不仅有精彩纷呈的比赛，同时还有现场的互动环节。那我们今天的福利环节呢，就是炉石卡牌的竞猜了。当然正在屏幕前看直播的各位观众呢，也可以通过弹幕的方式来竞猜我们的卡牌。那今天的答对问题的观众呢，将会获得到的是战网点数。那我们分别有五张卡牌，五张卡牌每张卡牌代表的战点网数网点战术是那个是不一样的，所以接下来的话我们要看一下今天的第一张卡牌是什么，一起来看大屏幕。我们看到卡牌是把上面全部遮住了，我们看到下面的属性是在你的回合结束时随机使一个友方随从获得一点攻击力。那么这张卡牌呢是一个1/3的卡牌，其实我觉得很多卡牌的属性都是有加成攻击力加成的，但是这个1/3的信息呢是非常非常关键的。现场有没有观众能够告诉我这个答案是什么呢？好，我看到后排的观众，来请到我的身边来。好，来告诉我你觉得这张卡牌你的答案是什么呢？是两费的铸剑师。两费的铸剑师，你确定吗？我确定。确定是两费铸剑师。好，接下来有请我们的导播老师，大屏幕给到我们的答案是什么？非常恭喜你，是两费的铸剑师。那我想要问一下这位观众，平时你最喜欢的炉石的职业是什么呢？我最喜欢玩德鲁伊。德鲁伊，那现在德鲁伊有很多卡组体系，你最喜欢的卡组体系是什么呢？为什么呢？我比较喜欢玩就是快攻德吧，就是比较毒瘤，因为它可以用激活上那个3/3/3的那个除龙，就是比较容易天胡，就很容易直接前期就全退了。嗯，看来也是对德情有独钟的一位观众，非常感谢你的回答。好，那这样的话我们要关注到是今天的第二张卡，它的内容是什么，一起来看一下。我们第一张和第二张的卡呢，相对应观众获得的战网点数呢将会是30点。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卡牌，它是一张网语卡，它的网语是抽一张牌，同时它是一张2/1的一张卡牌。现场有没有观众知道这张网语牌是什么呢？其实是普通的这个中立卡牌当中大家非常非常常用的一张前期的卡牌。好，我看到这位兄弟，来请来到我的身边。好，我想就是想问一下你是从哪里来的？我从浦东新区来的。从浦东赶到现场，那为什么到现场，是为了支持哪一位选手吗？还是支持我们的解说呢？大家都支持啊，当然我最支持艾绿学长。啊，艾绿在下一场比赛要出场了，千万不要错过我们的比赛，一定要仔细的看。好，那这张卡牌的话，你觉得它是一个，它的名称是什么呢？一定要回答对哦。战利品驻场者2/2/1的白卡经典包。哇，这个答案是我听过最完整的一个答案了。那接下来的话，我们来看一下最终的结果，最终答案是什么？来，导播老师给到我们的答案，非常恭喜你，是我们的白卡两费的战利品驻藏者，非常恭喜这位观众，同时也非常感谢你对艾绿小姐姐的支持，请回到我们的座位上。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第三张卡牌是什么。那我们第三张卡牌是增加了难度的，所以它的战网点数将会获得到的是60点。我们来看一下第三张卡牌是什么。哎，这是一张，应该是一张法术卡，但是相对应的外框的话应该是术士的法术卡牌，造成3点伤害。其实可以提醒一下各位现场的观众，刚刚在第一场比赛的时候呢， Sixout 的术士是使用过这张卡牌，它的属性是造成3点伤害。有没有观众知道？哎，我关注你很久了，来到我的身边。好，我看你是从刚刚开始一直看比赛到现在，来现场观赛有个什么样不一样的体验吗？可以支持自己喜欢的选手，感到非常开心。是的，那今天是来支持哪一位选手的呢？我来支持艾丽学长。
哇，又是爱绿小姐姐的粉丝，看来今天现场的观众很多是冲着爱绿来的，那也希望你接下来的比赛当中爱绿能够给大家奉献更好的比赛。那这张卡牌的话给出的答案是什么呢？是术士地精包里面的暗色炸弹。暗色炸弹，你确定吗？好的，那接下来的话有请我们的导播老师给出最后的答案。好的，非常恭喜你，也是来自术士的一张卡牌暗色炸弹，非常恭喜你获得到了我们的60的战网点，来请回到座位上。好，那接下来我们看到的就是第四张卡牌，那么第四张卡牌同样对应获得的战网点呢也是60点，我们来看一下大屏幕第四张卡牌。我们可以通过大屏幕看到这张卡牌应该是一个费用相较来说比较高的一张卡牌，因为它是一个4/6的卡，那么它的属性呢就是没有一个友方海盗该牌的法力值消耗边减少一点，这是也是一张海盗卡。我相信目前的话各个职业的一些海盗打法确实蛮多的，海盗体系打法蛮多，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卡有没有现场的观众能够知道这张卡牌是什么呢。这张卡牌确实怎么说呢，它的费用应该挺高的，而且名称也挺长的。那这里的话我给大家一个提示，就是一张橙卡。我看到这位观众举起了你高高举起你的手来到我的身边来告诉我你的答案是什么。我告诉你哦，这是一张橙卡，海盗橙卡，来告诉我答案是什么。叫天空上尉库拉格。天空上尉库拉格，你确定吗？确定。哇，你好高，个子比较高啊。我来说一下这张卡牌是你确定是天空上尉。好，那我们接下来的话我们来看一下最终的答案是什么，来导播老师给到我们最后的答案。非常恭喜你，是7费的海盗橙卡天空上尉库拉格。那今天来到现场的话也是来支持爱绿小姐姐的吗？啊，不是。那是支持谁？我支持可怜小末日。可怜小末日。那其实今天上一场比赛你看了吗？若基的比赛看了。你觉得他今天输在哪里呢？他输在脸不够白，可能没有我们的 Six 道脸白啊。那下一场比赛是艾绿对阵到张博，你更希望谁赢呢？为什么？我觉着吧，刚刚他们两个人都毒奶过艾绿了，所以说下一场肯定是张博赢。好，那这样的话我们也是再次恭喜到这位观众，同时也希望下场比赛能够给大家带来更加精彩的赛事。那接下来我们要关注到的是最后一张卡牌，那最后一张卡牌呢相对应的战网点数呢是120点，因为这张卡牌相当有难度。我们来看一下最后一张卡牌，来请我们的导播老师给到图片。最后一张卡牌它意味着的呢是一张延伸卡牌，同时它的属性是4/4。那到底是哪一张卡牌的延伸卡？同时这张延伸卡的名字又叫做什么呢？现场有没有观众知道？这位，好的，来，你来到我的身边。其实这个有很多观众还是挺难猜的，因为是一张没有属性的延伸卡。你觉得它是谁？首先是谁的延伸卡？然后这张延伸卡的名字叫什么？诛魔之卵的延伸卡，应该是诛魔4/4。现场观众觉得他答案对吗？很多人点头了。来，导播老师给到我们最终的答案。哎，还卖个关子，你确定吗？这，是诛魔吧？应该是诛魔。好，我们来给到全部的答案。好，那这样的话我们非常恭喜你获得到了120战网点。那今天最后一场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我还是想问一下，在今天的第一场比赛也是观看了，你觉得有学习到一些什么东西吗？就是卡组构筑上的一些针对吧，我觉得这是学习到蛮多的。好的，非常恭喜你获得到我们战网点。好，那这样的话我们今天的卡牌竞猜的环节呢都已经全部结束了，而今天的上半场比赛两位选手已经给我们奉献了非常精彩的赛事。那么第二场比赛呢将会来自中国的女选手艾绿来对阵到好学生张博，他们到底谁能够突出重围进入到决赛当中呢？我们共同来期待到今天的下半场比赛。接下来把画面交给解说。
欢迎回来，给你要的精彩。这里是由 New TV 斗鱼主办，英特尔 Alienware 大力支持的 NSL 炉石传说国际大师赛的季后赛。我是青青。大家好，我是小玉。那么刚才这个互动环节是很有意思的，因为大家可能平时会用这些卡牌，但是要说出它的全名其实还是很难的。哇，现在炉石我就看考过很多职业选手，说这张牌叫什么，那张牌叫什么，大家都只能说出它的功能，并不能回答它的准确的名字。很多时候就是学以致用嘛，就跟我们以前考试一样，就我会用这个东西，但是我并不一定要去记它的全名，能用就行。真的，现在炉石因为卡牌已经出到了快接近2000张了，他们就说就已经非常非常多啊，就很多人会遗忘一些名字也是非常非常正常。如果再过一两年，大家再回到以前的一些版本，确实很多人都会不记得。是，比如说那张天空上位，我知道他是天空上位，我知道他是七费自流冲锋，但是我真的不知道他叫什么名字，库拉格。如果我们有就是一个检索的一个工具的话，真的很难想起来他到底叫什么，是吧？那么刚才呢也是知道，就是我们的 CXO 是3-1战胜了若姬。那么若姬其实明天还是有机会去争夺我们的季军的，毕竟季军和殿军之间还是有奖金上的差异的。那接下来将会给大家带来张博和艾绿的一个比赛，我们可以先看一下双方选手的一个 VCR。像我平时打比赛是蛮喜欢超人牌的，然后这次要现组牌的话，当然肯定会有一些影响，尤其是猎人和贼是属于几乎不能玩的，如果抽到这两个职业就只能自求多福了。这个比赛的赛制和很多比赛都不一样，所以其实也谈不上做什么准备，只能说对整个比赛会做一点准备吧。我可能如果能进到决赛的话，我可能会希望遇到 CXO 吧，因为我跟他关系比较好，当然希望他赢。之前输给艾绿的话，就是卡组克制也是原因之一吧，因为我当时的卡组是比较针对快攻或者中速卡组的，对控制的能力就几乎是没有。比赛前知道自己和对手职业之后，优先从各职业的强势卡组里面挑选卡组吧，然后猜测对手会用什么卡组，然后把几套就是觉得打对手比较有优势的卡组改一些牌去针对对手。3个小时时间肯定是够的，但是我万一比如说我猜错了对手的卡组也是比较正常的吧，因为对方英雄池比较深。艾绿应该是威胁最大的吧，因为他的卡组比较偏控制，然后我又是比较讨厌跟控制对决的，然后最强的选手我觉得应该是 CXO， 但是就是他的卡组应该跟我的类型差不多，我觉得打的时候不会那么难受吧，比起艾绿。季后赛既然对手是艾绿的话，我的卡组肯定也会就是比较考虑对控制卡组的能力吧，就不会像之前那么吃亏了。再遇到他的话，就是我的卡组肯定会比较针对一些后期卡组，会带上一些不太一样的牌吧，跟正常卡组。好的，那我们也是看到了双方选手的一个赛前 VCR。那么 CXO 其实之前觉得是抽到牧师不太好，那艾绿是觉得抽到这个猎人和贼的话，这两个职业并不是很好用。就很多人观点都不一样嘛，然后那个 CXO 刚才和我讨论，我刚才跟他聊了一下，然后他说他觉得战士不好下手，对，战士也不太好处理，因为战士会面临很多软，就很烦，就是很容易被针对，然后你如果在被针对的情况下，你又不能不带武器，就感觉比较烦。那么艾绿和张博其实之前在季后赛也是在线上上有过针对的，然后张博也是2-4输给了艾绿吧，因为他之前刚才也在说了，他觉得他不太想打艾绿这样的对手，因为是偏控制型的一个选手，然后他和这个 C 个手是比较相似的，因为都喜欢用毒瘤和快攻的卡组。是的，然后像本次比赛的话，我觉得也让大家回味一下炉石前几年的一些很多经典的卡牌，我们又看到了，然后回过头来我们在想某些牌的时候，是不是大家觉得也没有那么强。我就举一张例子，喷喷博士你见到了吗？好像
也没有，对吧？今天也没看到这张牌。对啊，就当年大家在，其实环境的改变真的会影响一些牌的强度的，大家认识的观点。你看，在这种狂野模式下，大家会还会有人觉得佛祖强吗？不会了，不会，真的佛比他更快的东西。佛祖是真的一点都不强了，那喷喷博士也没有那么强。其实，在我们卡越出越多以后，大家还是会找寻更加有节奏感、更加强力的个卡组。嗯，是。那么刚才张博也说到啊，就是他觉得对他威胁最大的选手是艾绿，因为艾绿喜欢用控制卡组。那他觉得实力最强的是 Sixo， 那 Sixo 其实也是之前在固守排名上也是占了好几个月的第一了。嗯。张博的话，你可以看到他其实也用了一次牧师啊，还赢了，嗯、你看就比较神奇。可能是在之前的一个就针对的当中去选择使用了。嗯。好像牧师的话在狂野当中的形态应该还是环牧是比较受欢迎的，因为针对一些快攻卡组可能 AOE 比较多一些，包括328恩泽、嗯、就其实我觉得从炉石的赛制来说，其实某种意义上来说我们甚至很简单的，比如说如果对我们就拿九职业盲打 BO9、嗯、也是挺有意思的，是就每个职业上一次嘛，你每次主打也不管你也不知道对面是什么，就先提交好牌。对对对，其实如是我觉得赛制的开发和内容上还是有很多更多的东西啊，因为这两年来说其实大家看征服看得很疲劳，嗯，然后看 KOF 感觉大家说 KOF 有一些问题，不是有一些问题、嗯、不是强的卡组一直赢等等等等。好的，那么第一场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好的，第一场比赛非常神奇的是场萨满内战。是萨满形态现在五花八门，千奇百样，就根本快的有，中速的有，慢速的也有，嗯，然后 OTK 的也有，对吧？嗯，我们可以稍微透露一下，刚才张博和我们说到他这个萨满使用的是蓝龙萨，对他觉得可以去对抗像洛基那样子的狗萨，就一下子把对面秒了、嗯、是的，因为毕竟在之前的对局当中艾绿也是用了一套就是拼控制的萨满，嗯，他可能觉得这样的话可能比较有优势，出打你一个出其不意吧。嗯，然后我发现艾绿不想抽到贼和猎人，他都抽到了。然后是。但我们都觉得贼和猎人其实也还好了。嗯、好，这边果然是青玉萨吗？对，慢速青玉萨。但如果青玉萨足够慢的话，那给张博机会了。嗯，要快一点的青玉萨，这个牌就很难对抗。好，那我们可以看到这套蓝龙萨啊，有解锁，但起手摸了一张这个牌组里面的一张 He 牌大地啊。我这套牌呢有很多种变体和打法，就先组召唤，比如说找蓝龙，对吧？嗯，这是一个基本格斗。那其实很多人呢在实战中的运用中呢，其实还会带另外一种方法，叫那个叫什么来着？一下子又卡住了。就招一个一一，就是可以再多描述一下，四费三次招一个一，巴内斯啊，对对对，巴内斯，哎，现在真的是这张牌最近有一段时间也没用了，因为它这个牌一般来说是只带大概生物在五张左右，很容易就巴内斯在后期，如果你蓝龙没有进手的话，就巴内斯很容易招出蓝龙，也是多一张。其实巴内斯有一种就是带随通扫的时候，就一张定向检索去帮你去找那个蓝龙。嗯，是的。好的，那我们本次比赛用机呢是由外星人全程赞助的，选手用机是全新欧罗拉二流外星人水冷台式机，解释用机是 A0Y17 游戏笔记本，大家可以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前往外星人官网了解最新外星人电脑的更多酷炫性能，现在购买更有免息分期和促销活动，最低每个月仅需100元即可享受到 A0Y 带给你的极致游戏体验。NSL 唯一指定赛事工具电竞圈是中国最专业的电竞赛事工具，网罗了风暴英雄、星际争霸二、魔兽争霸三等诸多业余赛事，为各位电竞玩家提供最便捷的赛事举办及报名渠道，参与更多热门赛事欢迎访问电竞圈官网www.电竞圈.cn。由国家体育总局体育信息中心主办的全国电子竞技公开赛 NESO 2017即将于7月盛大开幕，囊括王者荣耀、炉石传说、星际争霸二、英雄联盟四大项目，总奖金120万，并由电竞圈作为唯一官方指定赛事工具作为技术支持，欢迎各位玩家积极报名，参与到最强电竞省的争夺中来。
好，读完了一圈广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场面。场面是这样子的，我觉得这边在进攻，然后张博呢也做了一些怎么说呢，还算还算退化接火山喷发，也把场面进了。但张博对他来说不利的话，就是他那个先先组织是过的牌不太好，过了个闪电剑，没有充分利用到费用啊。是。然后闪电剑这种本来就是非常廉价就可以打出去，最好能过到一个三费或以上的牌就比较好。世界树是吧？啊，对，是世界树。世界树，不是天组织，是世界树。现在天组织应该也带，但是还没摸到。对。你这套萨满肯定是需要大量的过牌，同时还有配合一些清场手段，增加这一苟活能力。这跟兵法其实是一个类型的思路。对，我可以考虑交一个寡给这个五五啊，我觉得手里双寡的话有点卡手，其实有留个寡对付艾亚就够了，其他的也就这样了吧，我觉得。哎，你别说，张博这盘还挺有机会的，因为艾丽这盘相对比较慢，这个萨满。是的，其实最怕最大威胁的东西就是失血了。未必带啊。对。或者带一张，肯定不会带两张。那张博这个牌呢，其实老说啊，只要很简单，手里有先祖知识加蓝龙，就已经基本上叫杀了。是，就大地已经到位了。其实我觉得，甚至先祖召唤啊，先祖召唤，先祖召唤没有的话，哪怕抽到大蓝龙，就爆发伤害也蛮高的。其实对吧？你想六费大蓝龙，如果算十费蓝龙是八费，然后两个闪电剑加可以打出两闪电剑加两。那个叫什么解锁，就是3+2+3+2，10点加4个法术，20点已经叫杀了。是，其实简单来说，他现在只要摸到大蓝龙，其实已经进入一个十费叫杀的一个环节了。大家可以看一下。啊，我们看到一张很让人怀念的牌，蓝龙544，一蓝有龙。张博现在比较尴尬，你看手里没有劫场。没有结场的话，可以考虑再交一个龙岩爆裂去解蓝龙。哇，大狗头！哇，那应该也是可以秒啊。他原来是也带着大狗头加大蓝龙，那大地一拍赌你杀不了，下回合应该是好。我们来算伤害，应该是杀了吧。费用先看一下。先看费用，下回合是九费，多一个硬币是10费，狗头是3费。然后我们的法术是法术的话，3费2费2费2费一费，一共可以减掉5费，好像是够的。是。哦，他还怂一点，交一个硬币，交一个寡，怕死。是的。张博应该是算清楚伤害，我们再来算一遍这个伤害。这狗我们可以算简单算，狗头是提供12点输出。是。然后我们再看那个2点14加。17那个位置20 25，哦，已经叫杀了，哪怕电三也死了。对，手里牌只要八费，只要八费就至少能打30点伤害，已经是至少30点的斩杀了。就不说这个连环暴力发挥的怎么样了。所以这张牌其实张博也算挺帅，其实当时我们就算抽大蓝龙也是杀，抽这狗头也是杀，让你大地拍下去也是杀。对，现在艾绿能斩杀的手段只有一张失血，因为萨满就爆发。其实虽然说他这点法术实际上要交出费用挺多，但是他这块疯狂过载，再过载也就这么点嘛，就对吧。就是说他其实利用过载机制，其实一回合爆发了接近2回合的那个费用出来。对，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张博其实是一位很有意思的选手，不知道你刚才有没有注意这个细节。他刚才露出了迷之微笑。他觉得赢了。对，他觉得赢。他看，哎，艾丽怎么这么久没有动手，肯定没有失血，那我赢了。对，看到了吗？他其实就怕失血就赢了。张博以前打比赛的时候也这个特点，就是快赢的时候他就会露出这个微笑。啊，这波伤害正好全部打光，绞杀，这个也是迷之 combo。现在很久没见这套斩杀。是，这萨满其实这套单纯的法术伤害的爆发是最高的，比兵法还要高。就打你可以接近极限，应该在50-60点，就是你手牌都起的话，应该有50-60点的斩杀高的。那30点。好的，那么第一把可以说比较顺利的，就是个蓝龙萨跑掉了。
那第二盘的话，我们觉得张博可能不知道艾瑞第二盘会有什么盘了。现在感觉啊，这种正儿八经在狂野这个模式正儿八经的铺地板的牌，感觉不太厉害。你有没有觉得？就是我们常说的中速套牌，当你没有爆发点的时候，你这样在铺地板，很容易被各种OOTK 套牌直接秒杀，或者你需要斩杀，需要就是斩杀的时候就会被别人笑斩。对，要么没有斩杀，没有爆发，那我就不防你的斩杀，然后可以就是想干嘛就干嘛去了。而且你像这套萨满，你抽不到那张嗜血的时候，其实斩杀也是非常低的。是的，你铺场的话又会被一波 AOE 打死，就是清掉这个场面，要重新再铺起来，又要慢一回合节奏。嗯，总体来说，这种萨满感觉就挺怕这种前期毕业后期 OTK， 就其实他这个萨满打兵法也不好打，一样，其实基本上是同样的架构。这套蓝龙萨的话，本质的思路和兵法是非常接近的。是，好的，那么第二局比赛也是马上就要开始了。贼对阵猎人，张博的贼对阵艾绿的猎人。张博也是觉得可能贼是越快越好打猎人。鱼觉得呢？应该是吧，肯定是越快越好。就以前后、哦、就如是远古时代，大家应该知道有冠军贼，不是，嗯，没有，后面就不是冠军贼，在比赛中用不多，叫 T6 贼。对 T 六贼，当时 T 六贼打猎人是非常厉害的。是，我记得当时 T 六贼刚出来的时候有百万吧，也是打出了一个刺骨火车王这一种 combo 的。其实当时 T 六贼就打猎人经常就很简单嘛，我们就当心。哎，你看这。我觉得艾瑞这个猎人就比较好，你看这个越快，我觉得你可能是快的节奏，那我也带快，往快了的带。哎，这个奥秘换的不好，你看这哈哈接帕奇斯接科学家，然后接弓，这种节奏是挺厉害的。是，而张博这边是青玉体系的贼，一费没关，这把感觉硬币科学家以后就厉害了吧？哎呦，又抹了个奥秘。手有点黑，是应该，但应该科学家应该还是能拉吧？我觉得应该还是能拉。鱼觉得这里要硬币跳科学家吗？还是说直接出哈哈？出哈哈其实也就是相当于一个一二一战场，因为没有冲锋。硬币吧，硬币科学家好一点。应该是硬币科学家好一点。下回合有提刀对吧？下回合提刀有三费的时候一加二，对，刺骨不是很好。上小石柱，那这边。你提刀的话，科学家变三攻，其实还是挺厉害的。然后那个小蜘蛛，看你解不解？贼小蜘蛛要解吗？贼的小蜘蛛又不是又没什么野兽之间的 buff， 对吧？对。你要是贴个冷血的时候，我再去解你也不亏。对。提刀吧，提刀走脸，刀先可以考虑不砍。您觉得呢？刀要砍也是砍蜘蛛，对，要砍也是砍。砍的话是应该是砍蜘蛛，我觉得不砍吧，不砍至少他这个蜘蛛解不了你三二，对，换不掉你，对啊，就过了也没啥，当然过了可能怕软，现在就软也还好吧，打猎人应该也不会带软，就猎人形态太多了，不一定靠刀去抢节奏，对，就不到现在那个七七猎，其实带刀的猎人也未必一定有，所以说。其实也不是很怕软吧，应该算是。科学家真的是一张很令人讨厌的牌，就解也不是，不解也不行，尤其是这种被 buff 起来了。啊，这只能撞，自己破。这又很怕飞放狗啊什么之类的。对。小伙伴吧，怎么样？还是冲哈哈？哈哈挂那个猫陷阱也可以，那就是直接走脸。还是小伙伴了，那就猪蛋就更也是走脸，那可以解一个一，可以考虑是不是？解个一能保个科学家，反正就能保一个东西吧，对吧？应该是你不会，那科学家三一又在这边输出了，真的输了，没有被刺是很难受啊。嗯，我觉得。这个地方猜奥秘是个很难的事情，但是你要解了不能再收吃这个伤害了，我觉得三攻还是有点疼的。那这样的话就是破奥秘，不破没有拉出东西来，就带了两个，张博就很开心啊，觉得你一手奥秘啊，这肯定是，就不知道你手里有几个奥秘，还是需要一个放狗啊？没事，他挂爆炸就可以了。对对对所以我想在快攻对攻当中，其实爆炸陷阱还真是厉害。
真厉害，真厉害。柳江，哇，还是得打。嗯，不可能不打。那会不会这个吃个爆炸，真的有点伤。学上，学上。应该是挂个猫陷阱了，感觉科学家没用。又来一个科学家，但是是没用的，就我觉得一般带三个吧，带两个有点贪是吧？一般我们都是两科学家三奥迷，这个是正常标准配置啊。从概率学上比较科学，一般都是这么来的。哈哈，接狼把这个肉浆给解了。不解吧，他应该会走脸吧。嗯，也行。但是不解的话，阿奇斯。抢脸吧，抢脸吧，也行。解不干净啊，解不干净，抢完脸只剩九血了。嗯，对吧？那你把蜘蛛带上，我觉得一阵抢脸算了。哎，还是解了，解了的话他可能觉得你场面清不干净。我被刺来晚了，没牌了，贼应该是打不过了，我觉得这对我们来说判断应该是贼打猎人，这个对抗应该是个相对来说是比速度的 对谁更快谁就优势。好，这里可以升青玉了，但感觉也不是很有用，还是有点小，太小了，这个场攻要打十回合才能打得死对手。这边你看已经非常简单了，就射箭出生物，射个箭。所以我觉得那个豹子陷阱当时应该早一点有机会把它挂上。上河挂这个是不是比出蜘蛛好？对，因为对面已经快没法术了，等会儿你没法触发了，有可能。当然，这个它可以装一下爆炸啊什么之类的，嗯、让张博再难受一下。是的，猜一下总是很烦的、啊。科学家可以不上，军旗没连击。那我觉得张博会打的，他觉得不打怎么赢？还好这把刀并不是鹰角弓。嗯，打吧。军器也上，这刀还防了一手哈里森啊，用半、嗯、留半把刀，因为他觉得已经没关系了嘛。嗯、啊，要不要保留这个连击呢？感觉保留的话，哎，上吧，我觉得还是上吧，加个三三和一个连击打二，还是三三强。对呀、啊，你要是没有生物的话，我三三直接走脸。我现在要靠的是尽快把你打死。这边应该上科学家射箭刀砍了吧？下回合可以打到只剩两血了。下回合杀好了。是。或者你打，哎，我觉得打到剩两血算了，我觉得这样比较好。劝退吧。不是劝退比较好，因为省得下回合被人家摸一个赛布之类的变数。嗯，对吧？是的。很有道理，因为狂野还是有一张牌叫做赛布。赛布应该还是会，哪怕是快攻卡组，在有条件的可能性，很多人还会外挂一张，因为特别厉害、嗯，就经常对很多卡组正要结场的时候被致命一击。是。那么艾丽这个猎人的话也是比较拼快，他并没有选择去带中速的猎人，确实，中速猎人不太行。贼的节奏其实从远古时期到现在，因为有背刺刺骨这两张牌的话，前期很强的，还有军期，所以说为什么贼在竞技场也是经久不衰的一个原因。所以感觉张博这个贼的话可能带的比较偏慢了一些，他前期的节奏并没有猎人那么好。其实他带的挺快，但这个贼感觉形态上还是不太好。嗯，大家可以看看还是走什么爆牌狗血，如果他是一个爆牌的狗血贼的话，我觉得应该是赢了大，或者带更快的带 T 六贼，或者纯防御也是很稳啊。你三二八加老司机这种，这防 T 七列是不可能打得过的。是，但他还不知道对手到底是不是用 T 七列嘛？对，就从他的角度来考虑的话，嗯、可能青玉游荡者这张牌确实是太慢了。是的，没什么用。青玉贼其实哪怕是在上一个版本当中，其实使用者也是比较少的，嗯、也说明了他的这个构筑可能是有一点点小问题的。好，那我们的第三场的话应该是法师对阵骑士。刚才我们已经看过了一场啊，看这次双方带的牌组有什么不一样。好的，我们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法师对阵骑士，这一次一个手打弱鸡的时候用的是火药法，然后小弱鸡选择用了一个报告旗，
就是心态是抓得很准啊。就是阿绿刚才也跟这个 C 歌手在一起有一些交流，会不会他也选择用和 C 歌手相近的套牌？不 ，C 歌手没用骑士嘛？哦，对，他是反过来了，对，反过来，他可能会这么去考虑，我不会像这个小弱鸡这样去带这个。报告旗感觉没什么用，也不会去带这个张杰或者是谢娜这种针对牌，因为我觉得你肯定不敢去带奥秘的。嗯，哎，佛祖旗这边是法，完全是两个，但是我们佛鱼旗，佛鱼旗，佛鱼旗，就一人带佛祖嘛，外挂佛祖。张博这边据说是没有带奥秘的，带了。没带冰箱，他是带了双冰甲，不带冰箱、因为他觉得如果一旦被这个冰甲谢娜偷了一个无所谓的，就是冰甲我不会去打你脸。对，好，这个一出，这两张牌一出，张博已经基本上判断对面啊，嗯，佛祖棋盖棺定论，他是肯定是这么想的，就是标准佛祖棋的一个棋手啊，一个末日压到了。佛祖死于棋吗？是不是？应该是吧。因为愚人的那套也是特别厉害的，因为有老下人的这波、但这个末日压到恰当好处啊！我感觉艾绿被这个末日一压就有点不知道怎么打，然后这边压普通。这副手牌还不错，有大地，然后两张过牌。虽然说这个爆牌鱼好像不是特别好，爆牌鱼不太好，但是这个苦痛能过到两张牌的话就已经是优势了、我觉得啊，这个地方好像拦不住啊，拦不住这个苦痛。这个地方最好的一手是提剑砍，没有刀，没有刀，但也不敢带刀，可能我觉得这样感觉骑士不带刀现在还是挺正常的，可以接受吧，可以接受，因为有很多体系，就随从体系，然后随从 combo 体系，带了不起就带一个那个做作战动员的小锤子步步刀，就那个被吃了也是可以接受 的，那个也被吃影响不大。这个地方难受了，这个地方有几个选择啊，就是感觉都不太舒服。听听你会怎么打？压一个领军，单压领军算了是吧？对，你要拼你自己拼了过牌，总不能我主动出个怪让你撞了过牌，至少要浪费你两费。我是不是？那干脆，那不然费用不舒服。哎，他没有选择要报告，还选择挡刀。科学家来了。坚持不懈。看看过到什么牌，雕纹、不错。上科学家拼掉盾，可以的，防止你贴个 buff， 下回解决不掉你。过牌鱼不太好吧？不太好，对面毕竟是中数卡组，你要是帮对手过一些牌，就跟神人数一样了。拼了上科学家是本手。两边应该是出两条鱼，我会证明给他们看。又来个挡刀，两挡刀，没摸佛祖。要不上个领军挂个挡刀，把苦痛解了，保个随从也可以。好像上领军加蓝塞的话，这科学家可能自动破出来了，然后领军保不住啊。可以保啊，你22把还得解，你22去解科学家嘛？那很难受，你解很痛苦，很难受。哎，其实法师的科学家不像猎人的科学家那种，是属于对场面直接产生影响的。像这种法师一般都是冰箱兵啊，怎么说？至少对场面没什么影响，就是对回合数有影响，但是对场面。没什么影响，所以也可破啊！就是我的意思就是可破，因为你不能骗自己，他下回一动也是能破的。他来撞你和你撞他区别？对啊，你既然要保这个领军的话，那还是这样，他就是打脸也行吧。这样还是会被拼掉，但是剩下两个一品，说你难解。其实开个雕纹随便找一点。硬币暴风雪，然后。
清掉怎么样，你没手牌了，只剩下回再来一张牌，三张也行，硬币暴风雪也是一手，正好清一下手牌，以防你抽到个神树什么的，然后过一波。硬币暴风雪是一手，直接开雕纹是一手，还选择过牌。不想交这个硬币嘛，不想交这个硬币。要过牌的话，是不是这牌难道还带安东尼吗？如果不带安东尼，我觉得这个硬币价值也就那样了。对，先雕纹。冰锥可以的，寒冰剑、火球、三良都不错，都很好，都太好了。那一个是解现代场面的，那寒冰剑和火球都是斩杀套牌。嗯。因为这种寒冰剑是零费的，就特别厉害，他觉得稳健，慢慢拖，我急什么？你在科学家拉出奥秘之前，可能自己主动打奥数智慧并不是一个好的选择啊。嗯，艾丽现在就想我赶快摸鱼，最好的是分解。对对啊，摸到分解把老现在拉出来，或者来个过牌，来个神树佛祖也可以。好，一看是个冰甲，又从三十学期开始打，直接暴风雪吧，如果怕 buff 的话。对，还是挺怕 buff 的，现在的骑士的报告实在根本不难受，不敢，什么 buff 都有，除了超管，就标准模式有超管，对，你这个狂野的话有军需官，军需官，然后包括新出的这张剑龙，光柱剑龙，对，光柱剑龙，一打不是就输，哇，这个大底可能还解不掉。复仇解不掉，尴尬，感觉大地解不掉可以跑了。嗯，可以跑了，大地解不掉非常难。我看艾绿刚才也是无奈的笑了一下，真的很无奈，没什么办法。嗯，法师奥数智慧过个牌，下回合就斩杀了。这里直接喷了，喷了也行。再战一回合的话，说明是9.9+4。然后拿一个去破挡刀，另外一个踢脸就赢了。嗯。大帝，我就无赖的，我站着，我管你的，对吧？我也不会让你就是主动去破你这个挡刀，让我的大帝受伤害被你解掉。这样。这两个。王者归来真是很难受啊。嗯，佛祖其实是一个思路，但是这个艾丽也知道肯定不行的，只有石学这么堂堂的主法师了。冰枪也来了，这随便打了已经是2-1张博。法师感觉在这个对抗中感觉都蛮强势的，你有没有觉得？是的，本来觉得可能法师是很容易被针对的，因为只要你带了奥秘就很容易吃张杰啊，吃谢娜。不带奥秘，法师说对，我不带奥秘也是很厉害的。我不带奥秘，你带那些张杰谢娜你亏啊，你摸到你就大亏，对吧？因为身材非常难受，非常难看，一个四三是很容易被二费法术解掉的，不是，而且卡手，因为你总有一个期待的心， 对吧？你既然带了，你总是要吃掉点什么。对，所以换句话说，你这样想，我如果暂时不带刀，换的对面比如说两个小软件之类的卡手的话，我觉得还是不错的。嗯，那么下一场对局的话是术士对阵法师，术士对阵法师又是一个法师，那么术士我觉得法师可能你会考虑带兵法，就是这种高爆发的，但是会不会像张博一样呢，就我不带这个谢娜，我不带冰箱，就防止你谢娜偷我冰箱的机会，我就带个冰甲。冰甲无所谓，冰甲也能扛伤害。对，我觉得这个是个很好的思路，我觉得张博给大家提供了一下这种对战，就我不带冰箱，而且我觉得他规避一下，对吧？对，我们刚才开采访也是知道，就张博在组卡的时候他会自己
思考，他应该是没有和别人去讨论的，他能想出这个应该是很难得的了，很难得，应该是很有天赋的一个选手。就这就一方面化解了就是被谢娜偷了冰箱就完全赢不了这种状态。是，然后其实我觉得如果知道冰法，其实你其实还是很好针对的，嗯，就是什么以眼还眼啊等等，其实还是处理手段，罗欧塞布啊，其实狂野里面可以处理的手段还是蛮多的，就看到底就是猜形态确实比较难。是，好的，那么第四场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第四场的话，看看双方的形态吧。感觉术士好像不管是宇宙术还是动物园兵法都比较好打，尤其是加入狗头的这个兵法。哎，其实打术士没有狗头也不错，不需要30点斩杀，因为术士这个职业的宇宙术啊，是不是宇宙得考虑雷诺加洛塞布这种 combo 之类的？宇宙术还好，不需要，他只要一波有20左右斩杀就可以蹭。是的，打宇宙术唯一怕这些都不怕，我就说了，唯一怕的就是同虚赛布。对，同虚赛布，这手是兵法很怕的。是，我们看到艾丽这边哎带了奥秘法，应该是奥秘法。嗯，那张博这边选择带的是动物园，骑手他全留，包括火车王他都留了，鱼觉得是什么考虑？他想冲得快一点，他觉得你是偏防御性的。哦。那如果是这样，是不是把火车王换了，先前期赞助场再说会更好呢？它是一套带了镜像的，我马上照办。也没看到兵法，反正就是宇宙法会不会？嗯，有可能。我感觉像宇宙法，就说狂野宇宙法也是挺厉害的。我现在比较猜是宇宙法，你问我几个形态来猜的话。不像兵法不会主动带个镜像。拉法帽诅咒是不是一张很厉害的牌？嗯，卡节奏。对，现在也只能打了，抽一口感觉很，还不如打这个拉法木，因为这张牌迟早需要消耗你两费的。嗯，我下回肯定是去打这个小鬼首领嘛。嗯，所以我这回合抽到的牌我下回也不会去用，不如先把这个拉法木诅咒先打出去。精彩绝伦，然后张博觉得是不是这个时候打兵不太好，因为刚好你是两费，因为那就用掉吧，可以破兵嘛，这样。对，主魔之卵1+2吧，1+2比较稳，先2+1好一点，没有反应，很可能就张博会猜你也是兵法。嗯，其实我觉得对面怎么看形态越来越像兵法，但为什么会带个镜像？兵法带镜像，一样思路，我觉得。是不是觉得 OK？ 我吃你一个章节。不是不带兵，关键就是不能带那个叫什么来着，冰箱。嗯。现在就大家都怕带冰箱，然后带镜像来防，就被你吃了也还好。那为什么不把镜像换成一张别的卡呢？那为什么一定要带奥秘呢？因为有科学家拉奥秘啊，要过牌啊，快速的想压缩，而且镜像还是挺有用的，你在前期是不是？嗯，就是你还是能拖到对面很多的节奏。张博现在已经是肯定当兵法打了，然后这感觉只能抽一口了，总不能冲火车王吧，这太难看了。飞刀这里还能赚一个1+4。末日手里有双暴风雪，一点都不慌，然后血量也还 OK。 这加奥数智慧锅牌吗？奥数智慧加末日或者点掉一下末日。嗯，末日降临。张博其实手牌并不是很好呀，这张火车王用不出去。是的，然后手里都是法术，那这个还是要解的。嗯，然后再下飞刀加这个小蜘蛛。把你的金玉放在你的头上。暴风雪还是直接下大地？下大地，但血量还 OK。28血其实非常安全。那其实这边斩杀虽然高，但是有点卡手。嗯，我。
好，小鬼爆破不错，很怀念的 combo， 飞刀小鬼爆破，爆三，很不错了已经，刚好飞死。但其实这边艾绿这边也不怕吧，暴风雪接暴风雪的这种手段，二十血安全的很。是，暴风雪接一个科学家，我感觉看法师兵法还是厉害，感觉。嗯。尤其对阵这种铺场职业，其实可以暴风雪接一个奥数智慧也是不错的。观察并思考，要不暴风雪冰枪把这个三四四解了，然后下一个科学家。嗯，我觉得没必要吧，这冰枪还是留一下，可以稍微留一下、嗯、因为我这颗科学家还是会撞死嘛，就你下受过两血伤的红霞九下回很可能再打暴风雪，也没必要叫冰枪，冰枪这个伤害浪费在这里不太合适。下回首领，因为我觉得我下回合有很大可能还是暴风雪，是不是？哎，现在就未必了，再带你我下是想买还是要卖。火与精灵吧，火与精灵还不错。哎，他拿迟钝卫士，不想让这个科学家撞掉。你觉得像哪一个？嗯，从费用上来说，小鬼首领好一点。而且蛋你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破、啊嗯，手里又没有破蛋的手段。艾丽这个地方，因为没有冰箱，还是有点烦的，就回合数上非常吃紧。暴风雪吧，就别多考虑了。暴风雪下苦痛嘛。一定有什么办法。暴风雪苦痛还可以接受吧，因为出来一个小鬼，一个一，苦痛下回还能过一张牌，多过一张牌。观察。十八血还是比较安全的，是的，但是这是他手里面最后一个群体 AOE， 因为没有冰箱就很难很轻松的喷出红龙嘛，嗯，不太敢，这个时机的话总是感觉很危险。观察并思考，他不选择下苦痛，直接把火把打出去把场面清掉，这样打的话小鬼真的是不会生怪的，是的，你是比较怀念的那种场面，这是一个小技巧。嗯，哎，炼金可以破蛋，但是啊，直接选择破了，你两个暴风雪已经打过了，然后两个末日也出掉了，这个炼金可以放心的交出去。好，看一下艾绿这边什么手段吗？哦，雕纹，掌握手里面捏着十点伤害，嗯，然后科学家解掉一个，加六点场攻，十六点，来个恐狼什么的，反正你这个科学家里面没有冰箱，但是张博他不知道的。为了科学，很好奇这个奥秘是什么。冰枪、残影和奥数智慧，拿个冰枪吧。这个地方如果为了防斩杀的话，是不是可以考虑动一下四四啊？是的。奥数智慧。嗯。又来雕纹。哦，伤害已经够了。是的。这回合只要苟住就行。别过了吧。可以，他这里交冰枪是可以的。他过了寒冰剑，肯定可以交冰枪。哇，伤害！其实这伤害，火车王十三加二，十五点，差三点嘛？差三点，如果没动，没动的话就已经赢了。对。但我到现在还不知道他头上挂的是什么。对。如此多的可能性。抽一口。爆破！爆破可以打。爆破打完炸弹甩脸怎么样？反正可以，
反正费用上我要用掉一点。又打三，一直是比较中规中矩的。哎，发现是个冰甲，冰甲也要打。好的，那十四血应该是被斩杀了。十费伤害很高，那恭喜艾绿啊，把整个场面扳回了二杠二，二杠二赛点了。感觉法师真的很强势哦。对，法师很好跑啊。最后一场是两个某种意义上说都不好跑的职业。谁打战士？两个都是，怎么说呢，战士是比较容易被针对，但是贼的话形态不好去选择，然后贼难以选择吧，就是感觉选出来的形态，就这么说吧，贼的形态不那么百搭，就有的时候容易，比如说任务贼其实是很怕快攻的，对，但是你要是带一些什么杀手蟹或者是小软去做任务，可能会就是放慢你做任务的速度。对，可能我觉得还是会用任务贼吧，我感觉比较百搭，以及相对而言是比较百搭好选择的一个职业了。如果用任务贼的话，你带上两个旁条，就算你海盗战强冲我也有很大的机会。如果你是慢的，那我任务贼慢慢和你打，那我也机会也很大。是，那么战士这边的话呢，我们知道张博他是选择好像是用了克苏恩防战，对，好，有斩杀有控场。其实这套牌一度非常流行，我记得在有一个阶段嘛，就是、啊、还算包括 BlizzCon 上也很多人用，是，然后后来因为新版本的关系，然后新的东西出来以后，慢慢这套牌被淘汰了。克孙战的话应该是节奏比较好的，就它随从衔接的非常紧密，包括最后是加入了像竹心这样的牌也不错。一年前的套牌吧，就是去年的第一次退黄金的时候开始这套牌，因为加了古神的低语以后就开始是流行起来的一套牌。好的，那我们今天的最后一场对局马上就要开始了。贼对战，我觉得这个也是很关键的，首先是最关键的一场对局，然后最关键的一场职业选择。形态太多了。对，形态都太多，你战士我们刚才还跳过了像龙战之类的形态、对吧，就战士形态很多，贼形态也很多。狂野现在一个职业平均我觉得应该有三种以上的形态吧，差不多，基本上一快一慢总有两，就快攻的和控制的总有两个形态，然后它还有中间的各种变数的体系。包括你就像牧师，你也可以组得很快的，带什么大量过牌和心灵震爆这种牌。好，客栈，樟树客栈这边是一个奇迹贼，感觉啊，我第一感觉像奇迹贼。感觉奇迹贼应该是，哎，这个偷的很好。马尔考罗特，首先他是一个765战场，加上给了一把刀，这边就过了。这边留了樟树啊，肯定是考虑任务贼的形态。海盗贼就是。张博急需一张刀。不行就硬币食尸鬼了。乱斗来的很好。这肯定硬币328，硬币食尸鬼。你觉得哪个好？328也行。硬币苦痛。硬币苦痛。我胆子比较大一点。硬币苦痛也行吧。对吧，我要一把刀，我先吃你伤害嘛，对不 对。你怎样去解一个苦痛，至少给我过两张牌。好，张博选了稳的，他觉得那个炮有点厉害。对，他攀一点，打一个苦痛上去，过两张找一把刀。好，这果然杀手蟹，这没用，那就背刺军期啊。背刺军期节奏很好。背刺军期，那下了军期之后，这个苦痛就比较尴尬了。苦痛没什么机会登场。是328吧。328。看一看右手来什么再说。哎，刀比328好，但是从费用考虑上来说，还是上328吧。反正五费的时候我能乱斗了，拉一个东西出来再说。哎，海鲜贼，海鲜海盗，就是混搭版本。T
挺有意思的。海峡海盗，因为同时为了防止海盗站比你快，我还带了这个爬行器。嗯，好过。那我觉得比我这波，我觉得应该撞一下三二吧，不撞的话感觉会亏。嗯，那么张博这套牌会不会带鱼死网破或者说复仇打击这种牌？我应该不带，没有空间了，没有空间。我要保证克苏恩随从，你看现在他客栈一个克苏恩把 buff 牌都没有，什么都没有，对吧？三二一没有，四二没有，加十血虽然厉害，但是我一定要先把克苏恩 buff 起来，对吧？我发现艾绿在思考的时候，张博又露出了迷之微笑，开心啊，他觉得你解不掉。对，提刀啊，脏鼠还是不用下啊，太危险了，危险啊，场面已经落后。哦，他下了，下了，如果出那个马尔考卢克怎么办？下虎乱斗呗，也行，出了一个领军，领军应该是最好的了，对，很开心砍了领军。也未必啊，这个三二八被解开了，什么出个分解之类，这边也挺恐怖的。是。先把三二八解了，看看出什么，怎么样？比如说出个南海船长，这个哈哈能打三。嗯。强行解，强行解三二八，这样场上他直接火车王解，这样全解，弄个大场面。哇，最好的一张牌了，真的是分解，真的是分解。但这套体系当中有什么比这个更好的吗？从战场的角度上考虑，没有了。但是这边有乱斗啊，还好啊。其实只要对于这边来说很简单，你只要不留分解，我随便、啊、都可以。我都你留了分解，我不上怪好了。对啊，这肯定要斗了，不能忍了。或者再忍一波，你分解解了我之后，我再去斗。算了算了，你要不要先打？是不是先踢脸？先踢吧。那么现在感觉应该先踢、啊、只会留一个生，只会留一个生物，你这个一肯定是要走脸的了。那、啊、可能是不是在想两个换掉之类的刀，但这个会被拉鱼啊。两个换掉叠个甲不出个生物上苦痛也可以。这样的话就可能觉得分解造成的伤害也就是领军加蓝筛，对，这样的伤害我下回再乱斗，留一个鱼的话我可以刀砍掉也不错、嗯、啊双哈哈，但是这个解苦痛挺痛苦的，你有没有觉得、必须要给你过两张，给你过两张才能解。好，信徒不错。哦，又来了。侍从也不错。其实张博也没什么东西，就是和克苏恩不相关的了。哦，两个。那就防一下乱斗吗？哈哈，不出了。出一个，出一个吧，这样防乱头也有点防的丧心难看哈。砍一刀斩杀出一个，他砍一刀斩杀，要不出个蓝喵吧，也叫斩杀得先斩，要不然的话斩不了了。 对的，先斩了那个分解是，然后砍一刀出个蓝猫，然后再下回再出一个 buff 就基本上就到位了。到位以后就尽快加十甲起来，斩杀没什么可以教的了。哎，这个先砍哦。是，注意到了。注意到，排序不要出问题。啊，是不是可能也可以考虑出个食尸鬼？食尸鬼应该不错，应该是比克苏恩信徒战场要厉害的，因为下回一刀就砍掉了。对，下回合我出两个克苏恩嘛。嗯。好，这个厉害了。马尔考洛特。哎，还要不要哈哈说哈哈军旗啊？哈哈军旗好像也可以接受吧。嗯，这样你食尸鬼已经交了两张了，就两个哈哈，其实不怕食尸鬼。啊，好了，这个刀还行，还挺强的。一鱼人枪，已经算是比较好的，因为感觉贼还是更需要场面。张博现在还是有点危险的。
当然还行吧，三三一撞就两个克孙的东西一交算了吧，我觉得下回可以接十甲了。对，能叠十甲很关键。或者这里交斩杀，交斩杀的话剩下两费叠个甲，不好吧？不是很好，这样子处理比较好。是的，想换一个加血。对，打到这里，艾莉，哎，原来你是个客栈，之前看不出来，前面都白打了，你是不是个防战？对。当这边伤害我们可以算一下，二加二加二加八七八九，还不够，远远不够啊！因为我们知道这边是有回血的。哈哈，啊，知道客栈应该是肯定有回血的，这倒是不难。是的，那就先暂住场再说。猛击，这个应该算是艾绿的，算是有点最后一波的样子了。不过他那个武器变得蛮好，这把枪。但是从乱斗的角度上来说的话，也不是那么好。哎，留了一个罪，单叠甲嘛，这个地方单叠甲吧，上苦痛，去上苦痛骗个三点伤害怎么样？也行。但是的话，这样还剩下六血。火车王已经交过了，但是会不会有其他的变数呢？冷血加刺骨之类的东西。那么现在怕不怕？其实只要活下这一波，接下来应该是赢了的。手里有一张单阶，有一张回血，下回可以加十甲再叠一下嘛，就是加十二。是的，看艾米抽的怎么样。我想猛击，那下回交，哦，还有这个工匠大师，双软要不要上一个吧？上一个，或者双一起上了，因为现在要的是场面了。你提刀你不敢砍生物了。对，那没办法，这个猛击有点不赚。克孙信徒。没空了，先加十甲再说。对，先加十甲，然后把斩杀交了。斩杀交了吧。所以从张博的角度，下回合是九费，这里不找猛击的话，下回合，对，下回合这个猛击斩杀是打不出来的。从结场的角度上来说的话，刚才那个回合他可能觉得把猛击打得比较好。是的。哇，这血其实掉得很快。是很快的、啊、嗯，他要个墙，需要一个墙。我没有的话，你看这把武器很厉害，造成了很多很多的伤害。对，八点，然后再加四条鱼，哦，又来一个回血。哇，甲飞天啊！其实没有这十点血，还剩下七血。艾绿这边场攻是一二三四五，加上两点这个海盗的战吼和这个一的 buff， 可以打八，还是很有机会的。嗯，还有复联，这是不是也没什么好处理的感觉？那就走脸吧，二三解个二一。脸加一解一个六三，二三解个二一，一走脸。我想这样的话，把你攻击频率只剩下一个，然后场上再一个二一和一个五四，不管了。四加三加，转个甲。一边进攻一边拼命防守。嗯，六三解五四，六四解二三。没有太多的悬念啊，这个选择。抢不抢得动？按一步，这个时候来，火车王已经用掉了，非常烂的一张牌，可以说。按步什么好呢？蓝龙。蓝龙可以，但他带吗？应该是要。不带吧，我觉得不带。如果是海鲜贼的话，好像带馆长也没有那么好。这客栈。
真的两个加十甲都抽到了全这把最关键的地方，他如果抽到那个墙的话可能会更让人绝望一些、嗯、怎么办呢，小暗部只能留在手里不动、啊、对，走脸吧，这个难以选择啊，你要打场面应该是打不过了，因为客栈的生物都是比你厉害的。是的，我想但走脸的话他也没什么伤害，生物站不住场的话冷血也没地方贴，好像好像还有一张哈哈可以配合冷血，嗯，哇，盾格也来了，新过牌，那我们觉得张博已经离胜利几乎已经是非常唾手可得了，对，连杜猛他都要交了，其实张猛机会不好一点，那应该不交吧，对，我刚才看他一瞬间把那张牌拿出来了吓了一跳，好看艾丽几乎最后一抽，好，那应该是没办法了，应该是投了，非常可惜啊，那先恭喜一下基啊，胜利会师了艾丽、嗯，对，他不是说他非常想和艾丽打 吗？那就和他打吧。那我们明天的三四名在争夺赛，然后由洛基对上艾丽啊、嗯，那么就结束了。还有 Sixo 对上张博，张博也是赢得非常惊险了。三杠二也只是在最后一局当中可能运气比较好一些。嗯、然后明天我们要进行 BO7 的比赛 ，BO7 的话就会多进行两场、嗯，然后对选手的职业考量会更加多一点。七个职业的一个盲选，对，盲猜盲打，对，不算盲打了，不算盲打了，反正是忙着去准备吧，准备的其实也是有目的的，针对准备、嗯、就只是双方就是暴露自身那种准备吧，就算是。是，好的，我们可以来给两位选手进行一个采访环节，嗯，好，让我们恭喜到好学生张博士再次的通过考试晋级到了决赛当中。那现在您收看的是2016至2017 NSL 炉石传说大师赛半决赛的比赛现场，我是主持人小袁。那这样的话，还是先问一下我们的这个张博好了，今天来到比赛现场，对 NSL 的现场是个什么样的感受呢？感觉现场观众都很热情，然后大家都很喜欢炉石。对，那艾丽的话也是回国打比赛，而且场下很多的粉丝来支持你，想要对他们说什么吗？我其实准备挺久的，但是我觉得我被就是套路了，因为他的名字叫做好学生张博，开个玩笑啊。那这边的话我知道就是其实今天面对张博的话他的打法其实还是比较快的，你觉得面对他的时候有压力吗？做了哪些准备呢？我其实我把九职业成九职业的所有的对局我全部都准备过卡组，所以其实我觉得我准备还蛮充分的，但是主要是被套路了。是的，而且我看到是拿到了那个佛祖死于棋这套远古的卡组。那今天张博面对对手的话有什么想要评价或者自己今天赢在哪里呢？他可能猜错了我的卡组吧，我可能用了一些比较平时不擅长的，比如说第一把那个萨满，我本来以为他会是一个奶萨，然后我就上了一个 OTK 萨吧，不过后来是中路萨，然后运气好赢了，本来我觉得应该那个对局不太好打。是的，确实第一轮的这个 OTK 卡组让人看的是心惊胆战的，然后之后的话双方都是使用了兵法，自己觉得和艾丽的兵法有哪些不同呢？他的兵法比较年迈吧，然后我感觉他应该也是没有带冰箱，因为怕被人偷走，只是我的感觉，我没有看到刚才。嗯，好，那艾丽这边的话就是下一场就是明天的这个决赛当中将会是由你非常熟悉的这个我们的德国选手来对阵到张博，这两位选手你更加看好谁呢？我觉得可能张博会赢，因为说实在的虽然 Sixo 比较强，但是他在这个比赛之前没什么准备，都是我教他应该用什么卡组什么之类的，在就是前两天的时候跟他恶补了一下。所以你这个是反向奶还是说心里话呢？我说的是心里话。好，非常实诚啦，现场的观众给到我们艾丽一点掌声没有关系，其实在舞台上虽然说到比赛，但场下包括屏幕前还是有很多观众来支持你的。那这样的话还是要问一下我们的张博，
那个接下来决赛的话有什么样的信心吗？包括有什么样的话想要对这个你的对手说的呢？我觉得我的对手很强吧，就是如果我打他赢了之后，我就是战胜了曾经的世界第一，如果我输了的话，因为对手比我强，我输了也不亏。先给自己立个 flag 是吗？好，那这样的话非常感谢两位给我们带来的赛后采访。同时呢，今明两天包括大后天呢都会有 NSL 的精彩赛事，那我们的地址呢就在上海近铁城市广场网易暴雪游戏电竞馆，希望大家能够来到现场为你喜欢的选手包括你喜欢的队伍加油。我们希望在明天的同一时间呢能够看到更多的观众来到现场为你自己喜欢的选手加油。那这样的话呢，我们接下来要把画面交还给解说席，看来让他们来回顾一下上一场比赛。好的，欢迎回来。那我们刚才已经看了两位选手的一个采访，怎么说呢，其实两位选手对这个比赛都进行了非常久的这个准备啊，包括艾绿他说他是九乘以九每个职业的一个对阵他都已经去想到了、就是、很可惜就是981种变数嘛，到底应该怎么去应对。是的，那么张博可能是在这个思路上可能会更加出其不意一些，所以艾绿觉得自己被套路了、那么再来回顾一下这场比赛。第一场比赛的话萨满内战、一方面是用了 蓝龙萨，一方面是用了一个中慢速的青海萨吧。是的，然后由于怎么说呢，就是张博手气还是不错的，很快的凑、配合大阿哥的抽到了在九费左右就抽到了30点斩杀，直接斩杀了艾绿。那么第二场的话是 T7 列对阵青玉贼，我觉得这一场这个张博选择的这个职业应该是没有选好的、这个贼可能思路上不是那么的偏快。对，贼可能我们觉得还是偏爆牌这种防御性的会好一点。是的，然后第三场是兵法只带兵甲的兵法对阵这个佛珠元奇，第四场是这个动物园输给了带镜像和兵甲的兵法，第五场是客栈战胜了海鲜贼。哇，兵法真的是有点厉害。是，那么今天法师是三战全胜啊，就是表现非常好的，非常强，不管是火药法还是只带兵甲的这种兵法。对。那么今天呢，第一场比赛 Sixo 是3-1战胜了若基，第二场比赛是张博3-2战胜了艾绿。那么也是由 Sixo 和张博将会参与明天的这个冠军争夺战，然后同时季军赛呢也会在若基和艾绿之间上演。那么本次比赛呢将会在斗鱼、虎牙、熊猫战旗同步直播，同时也要感谢九游电竞、178太平洋、瑞派电玩巴士、多玩游戏、要我玩、17173、爱玩网、兔玩网、新浪电竞以及凤凰电竞对本次比赛的大力支持。那我们今天比赛也就到这里了，那也希望大家明天同一时间下午4点继续锁定我们 NSL 炉石传说的大师赛。那我们明天再见。